网 www.zhonghongwang.com。 国家发改委主管中央新闻网站。7月25日综合报道。7月22日晚，中四男篮对抗赛第三场在吉林市举行。球场撒地工孟非敏捷的身手赢得不少观众的掌声。他本职工作是北京一家科技公司的总经理助理，年薪20万。在篮球赛场上做义务擦地工6年，共擦了189场比赛。他最大的梦想就是能去 NBA 火箭队做擦的工。一年多前，高中都没毕业的孟非，一个24岁的普通陕西青年，还在深圳打着零工，业余到 CBA 深圳男篮主场做志愿者，负责比赛时场地清洁工作。因为对工作的极度认真负责，被球迷和媒体称为擦的哥，并迅速成名。因为擦地，孟非的人生迅速发生改变。如今他已经是北京梦互联网公司的总经理助理，有着20万的年薪。去年1月初，有媒体曾在深圳对孟非进行了采访，彼时他已小有名气，他以飞一般的速度跪在地上用毛巾擦干球员们滴落在地板上的汗水，以及其他留在场地内的一些残渣的场景，令人印象非常深刻。之后孟非的故事被媒体反复提及，他身上那种对待工作认真负责，充满梦想并愿意为之坚持不懈的精神打动了很多人。他也因此得到了很多的机会，国内很多知名真人秀和求职节目都向他发出了邀请，而他在这一系列的节目中表现不错，并最终获得了现在这份在北京某互联网公司工作的机会。尽管外界出现对他哗众取宠、故意炒作的评价，对此孟非似乎并不太在意。他一方面承认出名对于自己的重要性，但另一方面却认为自己的出名是在于自己的价值。虽然他的这项工作在大多数人看来都是一件小的不能再小的事情，但我用实际行动征服了去过的每个城市、每个主场，让他们知道了我的存在是有价值的，我的工作态度是被需要的。生活虽然已经翻天覆地，而且现在的工作与孟非此前从事的擦的已经毫无关联，但他却依然坚持着自己擦地哥的事业。从去年6月到北京开始新生活起，除开最初的一段时间因为要熟悉工作而暂停之外，从10月份开始，他利用工作之余的时间实现了一个记录，完成 CBA 10支球队的主场地板清洁工作。CBA 一共只有20支球队，他一人就擦遍了 CBA 的半壁江山。在接受媒体采访时，孟非袒露自己人生的几大梦想，首先是到 CBA 全明星赛擦地，然后是到 CBA 揭幕战擦地，最终梦想是到 NBA 赛场擦地。而回到 NBA 赛场擦地，孟非一直在苦练英语。他说，出租房里贴着的英文单词我已经背得差不多了，口语也练得能和外国人交流。